全新集友銀行個人手機銀行現已推出，提供各項銀行及證券服務，版面簡易清晰，讓你唔再受時間或地域限制，隨時隨地處理個人財務。你可透過官方軟件應用商店 App Store 或 Google Play 搜尋集友銀行，或於集友銀行網站點擊下載 Android 安裝檔，或掃描二維碼免費下載集友銀行個人手機銀行應用程式。你可使用8位數字網上銀行客戶號或用戶名稱，再輸入密碼及驗證碼進行登錄。如果係首次登入，你需同意使用手機銀行服務及已閱讀有關條款，並更改密碼。登錄成功，開始使用手機流動理財服務。各項功能助你辦理多元化嘅個人財務交易，同時啟用流動保安編碼，按版面指示登記生物認證，以及自定流動保安編碼密碼，再進行身份核證。成功啟用後，就可用作確認手機網上銀行指定交易。你亦可以利用生物認證登入手機銀行，更方便同埋快捷。